宜兰怎么吃？靖哥带你吃宜兰美食进合家，靖哥闯一家。大家好，我是靖哥。起源于宜兰的花生卷冰淇淋，你们都吃过？那你们有吃过花生卷香肠吗？把香肠包进润饼皮，加花生粉里，再搭配点香菜，独特的吃法真的是宜兰五渊这里才有的哦。赶快跟着丢丢当啊来宜兰，记得别来恩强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